因为我们任何人在这个社会上面，我们有很多社会身份，很多团体身份。我公司的同事是一个团体身份，我加入一个什么俱乐部去打高尔夫球、打网球，这些也是个身份。我有很多的身份是我可以主动选择加入或退出，但是这个社会上面，我们也有一些身份是我不能够选择加入或退出的，比如说亲戚就是其中一种。第二种就是比如说同学，但同学我还可以选，就是说这帮同学真的他们太没意思了，我以后不跟他们玩了，我可以退出，这个脸书上把你拉黑啊，微信群把你拉掉，我退出。但亲戚不一样，亲戚你会觉得这个社会始终不是法律规定，而是你就觉得伦理上要求我对他们，他们对我仍然有某种最基本的伦理责任关系，一个连带关系，我退出不了。那么因此，我可以说，我跟他们相处，跟七大姑八里，我退出，你没法退群，对吧？你没法退群，是吧？你没法。这时候的不同呢，有时候可以显示你的优越感，有时候使你给你烦恼。但是不管怎么样，这都是比较而来的。对，但是我觉得不，我想说的不是比较，而是什么？恰恰因为这是被迫接受的，就等于你生在什么家庭，这是被迫的一样。因为被迫，它反而带来一个好处，在我看来，就是这种被迫，一方面因为我们基本的互相的伦理血缘上带来的伦理责任，使得我们要有一个最基本的信任，哪怕这个信任有多脆弱。第二，因为有这个最基本的信任，才使得我比在酒吧跟陌生人说话，有时候会说某些话，比如说，我除了不能够讲伤害家庭内部关系，比如说总不能告诉这个你老婆的大哥说，其实我有小三，对不对？但是你能告诉他说，我公司那个上司那太怎么样，我们现在想把怎么样给搞掉，这种话你觉得很阴暗的东西，你觉得大家偶尔见一面能够讲讲。还有一种是什么呢？恰恰因为现代家庭跟过去家庭不一样，过去家庭是一家子呢，很少说一个家庭之中谁特别富，谁社会地位特别高，谁特别不行，或者大家干的不一样。以前的家族是早就均贫富了，一荣俱荣，对吧？一损俱损。对，一损俱损。但现在不一样，现在一个那么大的亲戚网络里面，每个人可能分散在不同的地方、不同的行业、不同的教育水平。那每年一度，你被迫的大家在一起，我觉得是一个很好的打破自己的那个泡沫的机会。我们今天临时的跨越社会，打破社会圈层，真的，你真的就是因为广泛接触社会不同层次的人，每年过年回家就是一次采风了。你想想看，这个你平常你天天你在群里面微信那些都是跟你没错有相似气味相投的人，对吧？这是被迫的，所以我们要建立正能量。对于人生很多的苦恼，你可以有正能量的理解，对吧？这为什么就是说所谓现在时髦的话，过年回家也是一种修行嘛？佛系，不是这东西还真的是你比如说你要叫我觉得现在客观事实是什么？不要说跟亲戚了，你就直系的，你跟你的兄弟姐妹、父母亲。共同语言也越来越少，很多的家庭，我过年回家，我跟你说，主要就是躺着，没有话讲，然后就看央视，对，看春晚，现在看春晚的都不多了，就是躺着，然后呢，甚至是父母亲老头老太太在一个房里，孩子们要是卧室多的话，就一个卧室一个人。卧室少的话呢，就都在沙发上躺着。这春节啊，实际上是一种有时候让我觉得非常颓废。他们说很欢庆，可是我自己到很多家庭的这个采风，我觉得春节是最颓废的时候，你知道吗？就是那种，而且就面色苍白，晚上可能也没睡好。就是这里边有很多具体问题，他睡惯了自己家的床，你明白吗？他回到家一般晚上都失眠，蹦吧的又吵，所以一个个都是面色惨绿，然后就是。它呈现出很颓废，所以我现在真觉得就是说挺有意思的，就是说你看人群的这种亲缘关系啊，跟这个人类探索认识宇宙啊，我自己肯定是偏见啊，瞎想啊，我觉得有点对位的关系。就比如说当年我们认为地球为中心，对吧？地球是中心，那就像一个家族，你看是有中心的。后来呢，我们知道地球不是中心，太阳是中心。你看我们的这个种族家族啊，就离开的远了一点。你看到今天，我们最新的科学哈勃望远镜告诉我们，没有中心，
所有的星星都在彼此离散，而且是加速的离散，宇宙在膨胀。对于是呢，今天互联网社会对人际关系的形容就是正在走向原子化生存，家庭越来越小了，甚至是3口之家，对吧？甚至是单身的越来越多。这样呢，当出现这个情况的时候啊，你再把这不同的星星们勉强往一块凑合呀，这个碰撞的可能也就相当大。然后呢，就大家都会觉得有点。就不太舒服。我现在就真的觉得，你包括就是说，哎，你比如说又出现这个独生子女啊，你有没有觉得我是从这个生命史的视野来看这个问题？那天我跟我们组的90后说，我说我突然意识到，你们的空前绝后啊，不单是人类史上的空前绝后，你们是地球生物史上的空前绝后。怎么了？哎，那么严重？连动物都是一窝一窝生的。兄弟，对吧？猪下猪崽儿养，就一波一波生的。这个对，不要说人类了，就唯有他们这种80后、90后，因为这个计划生育政策，当然这当年的政策有当年的必要了，对吧？但是确实客观上出现了，你发现没有，在物种当中成规模的这个现象是绝无仅有的，独生子女，而且你看现在以后又没了，现在都慢慢能生2胎了，对吧？以后又有兄弟姐妹了，就是。它到底会出现什么变化？它有人研究过没有？我没看到。你这样讲，我倒是想起这一群独生子女过年哈是怎么样的状况。假如年轻一点，这会是那种老话题嘛？爸妈问你压力有没有男朋友、女朋友，结婚没？他们总会成长嘛，对啊，90后都成长了，甚至我们说离婚了、结婚了，然后。他们自己过年是什么样的状况呢？回到家，他们比我们累多了。你说回家还跟7大姑、8大爷聊天，也还有几个兄弟。8大爷、8大姨啊，八大爷、8大姨啊，爷就不理了。你还有几个兄弟跟你分摊？你看独生子女一个人，他回去可能还对着一堆的。父母亲，还有上面的亲戚，还有一个人的。先看这2个父母，再看那2个父母。他的感情的重量如何的沉重啊？没人分摊啊！我现在不是说分担照顾他爸妈的健康就好，光是过年那几天，他要拉开他的笑脸，对着这个上面一大群亲戚哈，他要取悦啊！那真的非常可怜啊！我们要同情他，所以多跟90后聊天是对的。到底在人格成长上有什么不一样？我现在发现这是个疑案，就是徐老师，你觉得，就是说一直就在说这个独生子女和有兄弟姐妹的，咱们是有兄弟姐妹的，你觉得真有分别吗？也有些人不承认，说那其实孩子都是自私的，孩子都是自我中心的，跟有没有兄弟姐妹没关系。但是当你说他没关系的时候，似乎你又老觉得独生子女是有点不一样。我不觉得有根本性的不一样。我的几个哥哥都比我大10几岁，所以我感觉我小时候就是一个独生子女。老小，我进小学，他们都大学毕业了，所以就是根本就是兄弟的关系啊，就不大像个兄弟的关系。他们，你想我进小学，像长辈跟晚辈，他们大学毕业，对不对啊？所以我等于是也是一个人的长大的。那不是啊，但我也不觉得我是独生的这个。你比如说，平常我们观察到，要是上边一堆姐姐的那个男孩老小，那会有依赖性，对，是吧？他是有关系的。你再比方说，就是我也是这么瞎猜，我是综合了很多这个网上的评论，我就会有一个假设呀，它不一定是真的啊，就是说，像我们有兄弟姐妹之间呢。它有一种平行关系吧，有一个亲疏远近。我现在有时候，你比如说我听啊，这个比如说90后、80后的孩子的父母亲骂他，父母亲骂的最多的是什么呀？你这个养不熟的白眼狼，就是养不熟的白眼狼，就说他一个就是好像这些父母会觉得这孩子啊不知道冷暖，不知道好歹，不知道人家对他好不好。就你觉得你说的这个是独生子女的小孩啊？独生子女的父母亲，我看到网上很多就是说，这孩子就是说啊，他会不会有一种啊，对于亲疏远近的这个分寸，亲疏远近的感觉不太敏锐？有兄弟姐妹的这个家庭呢，一些明显的特征，比方说有姐姐的，
这个弟弟呢就会比较有依赖心。这个是很多例子可以看到的，特别是姐夫如果是比较好的，老讲姐夫什么就帮助。但反过来你有妹妹的呢，你这个哥哥就会比较强一点，比较强一点。那么假如有几兄弟的话，一般来说你不是绝慧就是绝心，这个角色的分得非常清楚。就绝心就比较承当的，家里的事情比较承担的；绝慧就是比较反叛不管的，但我比较理想主义的，这个都会。但是你刚才讲的，如果是独生子女家庭呢，这些角色扮演都不存在了，没了。就是说他没有，他既没有姐姐也没有妹妹，对不对？他也没有哥哥也没有弟弟，所以这些在家里从小我们认为的一定既定的强或者弱或者怎么样的角色都没有了。当然，这个也还要看其他因素嘛。你有没有堂兄弟姐妹哈？很多因素。我倒是听过一个90后这样跟我讲哈，因为我也觉得说他好像很孤僻无感哈，对有时候有点冷漠。对，我听他讲理由是什么呢？他说：“马叔啊，我必须要及早训练自己，不要沉溺于哀伤，要无感。”要学懂当然不像文道学佛说蚊子咬我只是感觉不疼啊，他是要尽早学了把痛感，把那种很强烈的哀伤感情切断隔断。为什么？我有一天会面对我爸妈都不存在，或者说当他们老去病了死去了，整个过程我一个人面对。假如我哀伤，我怎么样面对？我面对不了。我假如不先打预防针，它是一种自我训练的预防针。自我催眠要麻木不仁啊，而且要训练，不仅是催眠，要真的习惯。因为有时候我们的情感反应是一种习惯而已嘛。你习惯用愤怒要来回应，用慈悲来回应啊，是可以学回来的嘛哈。他要我尽快学习，还有习惯这种的感情，把它冷下来的方式。来面对我下来可能有很漫长的10多20年要照顾我爸妈的病，那不是容易的，不是说身体时间的照顾。你看着你一个那么亲的人老去死去，在你手中那么无力哈，然后之后再来是什么呢？爸妈不在了，那没有堂兄弟姐妹，地球上只有他。地球上只有他，老公不能靠的。就是我说的绝对不足为训，因为咱们能接触几个90后的啊，但是我只能对我自己的体验负责。就我接触的有限的90后，让我感觉到他们跟我不同，我少了比我来说呀，少了一种啊，就是怎么说呢，情感的那个黏黏糊糊，就是让我觉得暖的东西，就是你比如说啊。我小时候我现在想起我哥哥，我闭上眼睛想起我哥哥，你看我想的是这个血滴飞溅，他的脸上的血道，我哥哥在战斗，你知道吗？在帮我打架，无数次的就有人欺负我。我以为你哥哥是王成呢。对，我就想起那个就是这个还有个女的长发在飞舞，那是一个比我大很多的一个女的。他就欺负我这小男孩，结果我比我哥哥都大，我等于我哥哥跟一个成年女子，最后打的我哥哥也是没输啊，当然被抓的一道子。他非常生气，明明跟那个女的好起来，他哥破坏我好事。我闭上眼睛，你看教我打架，而且呢还有一个什么呢？他带我呀跟他们这个年龄的孩子玩，在我那么小的时候，这是很开心的。对，小时候常有这个。小时候愿意跟大的比自己，对，带着弟弟来玩。你不愿意跟爸爸玩吧？是。但是你跟比你稍大一点的孩子玩，对，很好啊，觉得跟大孩子们玩真好。我们小时候也是，有些同学就带着弟弟来。对啊，我就有这些记忆，而且就有一种就是哥哥。而且哥哥是永远的这种，你比如说，我记得我跟我哥哥发明那个弓箭在家里，然后呢就互相隔着门，我一露头，啪射中我了，哇，我就哭了，我回来我要告爸爸妈妈，我哥哥就是不要告爸爸妈妈怎么办呢？说我要射你，行，我现在还记得我闭上眼想我哥哥就脖子上几个血点，我说我要这么近，大小孩不懂事就射我哥哥就笑着这么忍，就为了不让我告诉爸爸妈妈，我就觉得这些记忆呢，使得我呀就
就是中气，融入了你的基本的人格生产，一种情感。就我老觉得我要跟一个人关系近了，你甭说咱们是亲戚也好，或者是老哥们儿也好，这个朋友都好，我老觉得咱们哪怕都不好了，咱们都决裂了，咱们都掰了，我让你失望了，哎呀，我这个底色上还有一种绵绵不绝的。就是这个哥们儿里边啊，就是情谊，就是比如说我最好的哥们儿，哎，你要是伤害了我，你要是占了我的便宜，没有关系的，真的，咱们可以疏远，可以，我不会埋怨你。可是你要不是我的朋友，你占我便宜，我跟你死扛到底。就是他们就觉得为什么会这样呢？别人对你好，我才对他好啊。那难道说对你不好，你反而呢对他好吗？哎，我还就是这样，就只要我认可了你，是我的哥们儿。你对我不好，我可以接受，所以对你而言，你们兄弟的关系变成一个你可以推而广之的类比，对不对？你可以比类出去，因为你把这个感觉就没有这个类比的可能。我有时候就会发现，就是说啊，你对我好，我就对你好，这个是很快的，对吗？但是呢，你稍微让我失望了，或者你不尊重我自尊心了，我稍微受点去你。就有点像这个炒菜的一节锅，是吧？这个变脸变得非常快，咵一下子。我这个河北人，我发现我很不习惯，就人突然就冷了，突然就翻脸不认人了。这个可能要拉开一点时间，而且要做大量的具体的感性的例证的分析。对，这不能作为概括和理论上，因为真的要从理论上去要讲的话，倒的确是件大的事情。中国文化之所以跟日本跟西方很大的不同，是因为从周朝开始，就是不把所有的王位财产传给长子，这跟其他文化的根本区别是从那个时候开始的。日本和欧洲，你家里有再多的东西，全部是给第一个小孩的，后面的没有的。中国从周朝开始，父亲有权利决定给哪一个，是吗？对，我不是一般还是说立长吗？对，一般立长，但是他可以是立第三，可以立第四，而且他可以平分。所以呢，中国人对父亲有一个要求，要他做事要公。公本来是一个社会的概念，可在中国是一个家庭内的概念。公是家庭里边的事情。很多人在沟口雄三啊，他们就一直分析说，中国文化的最大的特点就是从周朝开始，这个兄弟可以共同有机会。你知道后来皇室就无数的这样的经验，这个是决定。那么反过来，对中国人的人格基因里边，集体无意识都存在着一个兄弟姐妹的概念。换句话说，我们的基因遗传里边都有兄弟姐妹这个因素在，就像你刚才说的。那么现在这一代出现是没有的，当然他们现在还很快。比方说，我回想你刚才讲故事的时候，我就回想我女儿怎么办呢？但是她有两个表哥跟一个表姐，是她妈妈的姐姐，两个姐姐生的，一个哥哥一个姐姐生的，关系非常接近。他们一天到晚在通信，他们的所有的私生活就在，所以他在这里找到了兄弟姐妹。但是问题是，如果再下一代的话，连这样都没有了，因为他自己有，是因为他的上一代有3个小孩啊，对不对？如果上一代没有3个小孩的话，就没有这么近的表兄弟姐妹了。猫狗吧，只好这样，对不对？没错，所以养猫狗的越来越多。没错，所以我刚就是说，也要看你有没有堂兄弟姐妹关系怎么样，很重要。我现在发现，对他来说，这个就很重要。对啊，像我就要哭了，我女儿没有什么堂兄弟姐妹哈，基本上我刚描述，还有他母亲，我刚描述的情况就是这样子哈，完全可以看见未来，看见我们老去死去。你想，刚闻到说过年对他什么意义呢？对不对？过年的时候，他跟他妈妈不在了，我不在了哈，然后他可能去我姐姐我姐姐也不在了，还是有一些远房亲戚啊，去完人家家，可能吃完一个饭，其实经过热闹之后。我可以想象我女儿走路回家那段路，回到家，对不对？看到我两个遗像，抱歉，还是有老公，还是有老公，还是有老公。你这个遗像的父权太厉害了，光想到自己的遗像，没想到他身边有老公的嘛，就是这个可能性不大啊，因为经过我灌输，我说。好男人没有的，你看文涛，还有那文道叔叔，子东，这看着吧。这个是不是经济关系的这个改变，
会导致传统家庭关系的很多改变。你比如说，像你刚才讲自梳女，这就是一种它也特殊经济结构下形成的一种自梳女是的。也就是说，我们能不能这样想，就是说人类啊，所谓的这种家族啊、婚姻呐、亲戚啊，所有这些制度都不是什么天经地义的。当然不是，当然不是，不断变的，一直在变，一直在变，所以有可以预期将来，哎，陈教授，您有预言吗？它会变成什么样？你比如说像您刚才说的，哎，我说句这个比较低俗的，就是说我老发现呢，谁养谁这事儿很重要。就比如说，或者说夫妻两个，你说白了就是谁挣钱多谁挣钱少，这个事情啊，潜移默化的就有影响。那您比如说现在基本上倾向于像您说的，女性地位高涨了，那么这个婚姻呢，我们同时也看到不稳定的因素越来越多。那您觉得将来？哎，那天我有个同事还给我讲，就是现在为什么不稳定啊？叫今天的社会啊，男的不缺性，女的不缺钱。这个，那您觉得这种传统的这种婚姻关系，将来会变成什么样呢？肯定会发生很大的变化，实际上已经变化很大了。本来我们说的哈，就像那个黄梅戏夫妻双双讲《家华》里面说的哈，你耕田了我织布啊，我挑水了你浇园，实际上那个意思很明确，通过两个人结婚。成立一个公司一样的，你发挥你的对，发挥你的优势，我发挥我的优势，这样一来的话，是通过这个组合啊，把这个产出可以最大化，可以比单个去做要高多了哈。对，但是这方面的这个经济功能呢，也是有这些公司啊，这个公司那个公司都取代了，所以这个也没必要通过婚姻来完成。还有一个最后一个。很重要的功能呢，就是我们前面说的养子防老的一些风险保障功能，生老病死的风险保障功能，这些也都是越来越有金融市场和这个养老院等等这些行业取而代之了。那到最后的话，可能有的人说，那结婚不结婚，这个性关系是不是可以稳定啊？哈，那现在的话，好像。尤其问中国男人啊，或者中国女人，可能会说啊，这个用得着通过婚姻来解决这个问题吗？所以到最后想一想，对，到最后每一个人都会发现呢，最后还是自己是最靠得住的。好，哎呦，这将来所以这个就回到这个原子，这个个人这个原子，对。最终咱们都是孤独的星辰嘛。不过我觉得这个一切都在离散嘛。可是我觉得好像那个传统的价值观，它的惯性还是很大。有时候，比如说你说那个女的收入比较高的那种家庭啊，反正我觉得至少我看到的例子里面，大部分到最后出轨的不是那个女的，不是女的赚钱多，是那个男的，就是心理不平衡。就会找小三啊，这个话可能说的，这有理由了。这个话说的太绝对，但我自己看到过，真的是这样的例子，就是你很奇怪的。我觉得以前我们说啊，比如说你婚姻或者你找一个人谈恋爱或者是结婚，我们都说一定要最重要是看人好不好，就很纯洁的那种关系，觉得啊，你如果看一个女的，你只说她漂不漂亮，那你就是这个就不对，你要看人好不好。对，看男的也只能说人好不好，你不能看他那个有没有钱。后来我今天发现好像不是这样，他这个东西才不能叫潜规，他就是个真相。对呀，我也觉悟的太晚了。后来我发现，哎，真的就是你一个家庭里面，男的，你不要说收入有多高，你至少有一定的体面的工作，有一定的收入什么，这个对稳定家庭非常重要。就因为这还牵涉到这个男的本身的性格的健全跟尊严，包括他的信心。可是另一方面，再回头讲，我想讲回家庭功能哦。其实你看人类历史，特别是过去100多年来，我觉得。这完完全全就是个家庭功能不断被剥夺，或者家庭角色不断的被削除的一个历史。剥离。对，你比如说举个例子，在60年前的中国，其实绝大部分的人出生在家的，在家里生的，以前小孩死也是死在家里的，然后小时候不用上幼儿园的，是家里上学的。那么请问，今天有多少人是生在家里，死在家里？就你生死的地方都在医院，然后你幼儿阶段你在托儿所，在幼儿园，所以整个家庭的角色不断在剥离，到最后我们通常会说家庭是什么？它剩下一个情感功能。可是这个情感功能，今天我们用手机、微信朋友圈也有很多情感功能。这个鲁迅先生早就说了。
爱情是要有所复利的，对吧？如果最后抽的就剩下一个空空的感情的时候啊，觉不觉得虚啊？但是有一个方面的这个现代社会的变化呀，会使得婚姻呢还是会持续很长时间。原因是什么呢？比如说在90几年的时候，那个纽约州，对于这个婚姻权利啊，婚姻带来的权利啊，做了一个统计。他们算了一下，大概在纽约州2个人结婚，就是这个婚约这一张纸啊。就可以给双方带来1000多种不同的 rights， 不同的权利。这个原因的话是什么呢？就是说，比如说移民权是吧？你，或者说嫁给一个美国公民，那你可以到美国移民。对。这个养老保障呢，这个医疗保障呢，甚至于到那个旁边那个健身房啊，我去登记了，那么我妻子就可以自然的也可以去的。或者人寿保险，人寿保险啊，在耶鲁大学里面的使用图书馆的权利啊，那很多了，1000多种啊，所以这些利益的面前呢，会使得这婚姻这一张纸啊，还是会有差别。但是你看，所以说制度是人设计的。你现在香港交税啊，结婚的人交的税就比单身的人少，有孩子的更少。对啊，他就是这么给你设计的。对，所以这个制度到目前为止还是在助长，不是说助长了，还是要让你结婚的，维持这个婚姻传统家庭的。有些地方的人不结婚是为了省税，好像有一些地方也有这样的规定。有中国嘛，这个比如说结了婚的离婚的是因为房子的问题，对不对？买多套房子，而现在还出现一个新的情况，就是你负债是不是一个共同负债？就因为现在有可能，比如说有人会认为离了婚之后，你已经离婚了，你丈夫的债你也还在共同承担。那这个如果是这样的情况下，你就要考虑该不该结婚了。对，我刚刚听你们这样说的时候，我突然就是感到，我今天能够坐在这里跟大家聊天，是因为我作为妈妈的功能被学校、保姆，还有什么做饭最极端，你可以叫外卖这些东西所代替。但是回过头去想，就像你说的，这就让我感觉很虚了。原来我和我孩子之间，我已经不能用金钱或者用任何的其他办法去约束他，我一定要对他好点儿。更多的，你反而要想，我们要多有点爱，好像要虚的东西，情感要反而多一些。这就是为什么呢？我以前这个写的文章讲的那些东西啊，总要强调一点，就一旦那个父子或者是父母跟子女的关系啊，不是这种生老病死的这种经济或者保险的关系以后啊，家庭里边的文化和结构会发生很大的变化。因为你喜不喜欢谁，爱不爱谁，这个不是说就因为我们2个有血缘关系，我必然的就跟你个感情很接近，不一定的。而是要通过自己的努力去获得双方的这个了解、认同和这个喜欢、信任啊。这就为什么像我们80年代的时候，刚刚看美国的那些电视剧的时候，我不知道你们怎么想的。我当时就觉得在美国的这些儿子、女儿可以叫父亲、叫母亲，可以叫名字。对，没错。这个是对我们中国人来说，这个是不能够理解，很震惊。但是呢，你仔细的想一想的话，他就是通过这种不要称这个因为我是父亲，所以你喜欢我也行，不喜欢我也行，你必须得听从我的方方面面的因为我们只把这个看成是一个天经地义的事。但是在美国社会的话，更多的人会觉得父母跟子女之间本来就没有这个经济上的这个指望。对那么以后的话，要把这个家庭的感情给他建立、给他巩固住的话，必须得靠真正的平等的交流、交往。所以这就是为什么你的体验实际上在美国社会，对小孩好一点，在美国社会的经历了100-200年，反而真的感情得以纯粹了。有时候呢，咱们现在还觉得就说是一种比如说经济上的这种供养关系，但是呢，笼罩了一层感情的面纱，仿佛这样呢还牢靠些。对吧？有里有面儿，有里有面儿。但是呢，当抽去了这个里子，或者仅剩下面儿的时候啊，反而这个事情变得很高难，反而需要
真的是需要两个啊，就有人讲是多年父子成兄弟啊，就是汪曾祺讲的话嘛。我有一个朋友在移民加拿大，他就给我讲，他觉得加拿大这个医疗制度挺好的。他说为什么？他说你看跟这个我看这个外国人呐，跟这个父亲呐，就是就是父亲这种中风啊什么的，他说在医院里啊有专门的这个护工，人家的护工啊据说服务水平也相当高，那家给你收拾的干干净净的整天。然后呢，他说这个儿子呢每个星期天开着车到那个医院跟父亲聊天聊一下午，哎，两个人真的像是兄弟一样这样聊天，看球赛什么的，哎，一起看球赛，听起来反倒是挺好的一种感觉。对，当然在美国也有另外一个体系，就跟刚才文涛讲的有关系，就是那个遗产这个制度啊，跟中国不一样的。中国我们历来就是诸子均分哈，就不管那个儿子好不好，但反正只要是他儿子就占1/几，这个是肯定要保证的。但在美国的话，完全靠那个遗嘱啊，你怎么写？怎么写？所以这个的话，多多少少呢，就是有一点激励。对，只要我还有钱，我还没有我这个，还真是我的那个遗嘱上面写的财产是怎么分的，子女不一定知道，所以让他们有一点。今天的这个独生子女啊，80、90后应该看了应该会感到很安慰。为什么呢？就是我在他这个信里看到一种经济学家的办法。什么意思？他就说啊，说女儿啊，你们呢这个大学毕业之后，当然你们要回来，我们老两口是非常高兴的。但是你们不要为了养我们的老而回来，你们要回来就是因为你们喜欢回来，我们也很高兴。你们愿意留在美国就留在美国，愿意找什么男朋友就找什么男朋友。他说你们不用担心我们老两口，因为呢，我们现在买了养老保险。老年的长期护理的保险，还有什么投资了基金，什么老年的基金，我们已经把我们的这个晚年生活，我们可以去养老院，我们也可以请长期雇这个长期护理，我们都有钱，所以呢，你们是自由的。哎呦，我觉得这是给子女最好的礼物。我觉得这父母自己能照顾自己的时候，真是对子女最好的礼物。当然我知道说起来容易，做起来这个还是。我主要是觉得像我现在55了哈，我能够感觉到就是说自己啊越老了以后，越能够理解啊原来的这些儒家人的对于这个硬性的要求啊，子女啊儿子女儿必须的孝顺啊等等。当然我不会那样子去做，但是呢我自己这个整个的这个成长或者变化，这个心理历程呢，好让我能够感受到就是为什么。你比如说，我们以前做了很多的问卷调查，在中国，越是年龄大的，越对于这个子女是不是听话呀，是不是可以有自己的个性啊，反应很强烈。反应很强烈，反应很强烈，就是要求子女不能够有选择，必须的要孝顺父母，要照顾老人啊。当然，我后来想这个里面确实是有实际的利益冲突嘛哈，因为年龄越大的人。他这个需要啊，个人的需要越来越强，当然在价值、行为、道德规范上面更可能会赞成儒家的那个3纲5常、名分等级次序的这个不可商量性，就是每一个人必须得按照这种方式，去规范你自己，找到你的位置，按照这种方式去行为。当然，我在写那个信的时候，这些信念和观点还是一点都没变的。像我现在讲课也会跟这些90后、00后会不断的去讲这个，原来的养子防老，就说我们总说啊，原来中国社会啊是一个旧社会，没有自由，没有人权，没有法治，没有民主。我就跟他们就讲，实际上好多这些东西，归根结底是来源于这个养子防老的这个体系。养儿防老，养儿防老啊，因为道理蛮简单，我把儿子女儿养大了，是吧？我其他的，我以后生老病死啊，都要指望着他们，他们是我的保险，是我的股票，是我的养老基金，啊，如果他们长大了以后，我在他们身上做那么多的投资，他们又要有自己的自由，要有个人的选择。谈恋爱找对那个嫁人呢，随便嫁一个人，
那我在他们身上的投资怎么办？所以原来的包办婚姻之所以必须的是包办婚姻，并不是说原来的中国人那么傻，就不想有个人自由，自己选自己的心上人，那多好啊，是吧？这个牛郎织女传了那个2000多年，到现在还都作为我们的最高境界。对，原因是现实生活中在养子防老的一个体系之下，你不能够有选择，你随便嫁一个没有出息的人。不能够是未来的这个马化腾，或者是李嘉诚的话，我在你身上做了这么多投资，我以后老了不能动了，生病了，那我靠什么？不行，你必须得加一个我能够批准的人。谁是我可以批准的呢？就未来可以有出息的，最好对方家里面很有钱。我们自己家不是马化腾家，但是最好是他是马化腾家的。这个算自私吗？还是说也是无奈？因为您刚才说您给你女儿的信里面讲了，其实你现在的那部分养老的负担可以转嫁到社会体系里面去，对吧？您可以自己买股票，自己买基金，自己照顾了。所以就是说，我们过去的那种传统观念，是因为社会没有办法负担这些功能。你说的很对，所以我写的很多的那些书啊、文章啊和讲那些课要说明一个最核心的一点，就是现代社会之所以是现代社会，又有人权，又有民主，又有法治一个核心的原因呢，就是我们有了金融市场，有了保险，有了这个各种借贷产品，又有这些退休基金，各种不同的股票、债券金融品种很多，让你把你未来可以想象到的任何的风险和生活需要都可以通过这些金融产品帮你安排好。那么由此呢，让你的子女就得到了解放，特别是妇女得到了解放。所以我这些年每次这样一讲座完了以后，我发现最喜欢我讲的主题的还是女士们，因为我跟他们说，你看看原来旧社会没有金融市场的时候，妻子和妾一有需要，可以把这些人卖掉的，或者是把女儿卖掉的因为要不然的话，就是说，换句话说，这个女儿、妻子、妾实际上是保险产品。尤其是我知道，在中国的经济学家普遍的追求的是GDP 快速的增长，总要在增长，要10%、8%，至少要7%。其实我是觉得，当然，因为中国原来是那么久、那么多世纪温饱都没解决，物质总是短缺的，所以我们总是想要做更多要有更多的东西、更多的钱，家里面什么东西都装得满满的其实这个到最后当收入和物质供给达到一定的水平的时候，还是每个人个人过上自己喜欢的生活，那才是最重要的。所以我就觉得，按照中国的习惯来看的话，好像你没有增长，像日本这样的社会，不只是低欲望，而是低增长，非常的消沉，没有出息了然后欧洲也是这样子你看看欧洲的。西欧的 GDP 增长速度1个2个百分点，那算什么？其实我想一想，不叫增长，对按照中国的标准是不叫增长的所以很多的国内的这个经济学家就总说你们英国、你们法国人、德国人怎么那么没有追求、没有欲望嘛？颓了。其实我是觉得他们生活的很好已经这么好了以后。那非得要工作的那么勤奋，总是每天像那个火炉火筒一样的，就烧得很旺，那个最大马力到最后的话，可能把自己的寿命都弄得很短，所以我就是看到，比如说像香港可能也是很多的，特别是内地人，觉得香港现在这么消沉，什么增长也比较难了，然后这个也贵，那个也贵，好像也没有太多的这个收入这个增长前景。但是像香港的
人均寿命啊，现在是世界最高的地方。对，你说香港人那一点不好。香港人怎么这么能活呢？我作为香港人，必须在这里那个发表意见。香港呢，当然是个人感觉哈，我们没做调查。寿命那么高，是因为那个维持生命的技术太好了，对不对？你死不了啊，基本上让你死不了啊。基本上公立医院你大概 OK， 可以维持你的生命。那还是经济学家来提振一下香港。您又怎么解释？您比如说，如果说啊这样一种生活也不错的话，但是过去咱们讲百业萧条是不是个不幸的事儿？你比如说，我在台湾就看到旅游业的人就不干了，说不让大陆游客来了，那我们这吃什么喝什么，就是经济不行了，失业率也高了。香港好像也是整天抱怨这经济没活力。包括你看日本社会，他们说这个所谓安倍经济学嘛，提出都好几年了，似乎也没有见到。哎，难道有好转一点？所以我说您这不像经济学家，难道说经济学家不是觉得往上要牛吗？难道要熊市才好吗？对，我说的是可以往上啊，但是呢，这个靠什么往上？这个内容啊结构啊要发生变化的。实际上中国人原来因为那个物质短缺啊是一个常态，所以总是要那个百业要兴旺了，因为你要不兴旺，那物质本来就少，那这个不兴旺，那不是更加没有了吗？人怎么活是吧？但是到后来到了20世纪，像现在每年那个中国不要说线下的啊线上的，那个新的小说啊几十万可能几百万。几千万的，而且类别也非常多，所以从这个意义上来说，不仅仅我们那个 GDP 比原来大多了，但是实际上就文化消费的这个组合，发生了很大的变化，包括我们现在做的这个节目是吧？对，原来的话是没有这些消费的内容的。是，所以文化节目的消费。所以我是觉得这个我们可以把我们应该要把。这个欲望的这个定义的范围啊，要拓展很多，否则的话，因为毕竟我们要记住一个基本的这个基于生理生物的这个现实，我们每天就3顿饭了哈，你吸收的这个吃的东西啊，不要超过3000卡路里的热量。超过3000卡路里，你就会长胖的。那这个你就是这么瘦下来的，是吧？3000卡路里热量的上限，一天3顿饭。你比如说李嘉诚啊，他是曾经是华人首富，现在马化腾是华人首富啊。你说他有2-3千万啊，不2-3千亿的个人资产以后，你说他一天吃多少顿饭呢？也是3顿饭了。那您说我有钱了，想有个游艇，这是过分吗？啊，这不过分。那比如说刺激人往这方面追求，对，是好还是不好啊？这是好，这是好，但是实现不了。就是我可能会觉得奇怪，那个你要自己要花很多的精力啊，去找人去帮你把游艇去维护啊等等。要是我的话，我去租一个游艇。那不是更简单吗？经济学家会算账。但是这个东西，如果有人他买了游艇，他就高兴；买了私人的飞机，让他觉得哇，今天很满足，又更满足了，又更有刺激的地方，有兴奋的地方，那也蛮好的。但是我想说回头啊，就刚才我们说的这种低欲望，它其实不只是日本的一个现象，欧洲也越来越明显。在我在丹麦的时候，就看到街上的车啊，有些人开奔驰。他那个奔驰跟别的地方的奔驰或者一些名牌车，反正这种名牌车不管什么牌子也好，它前头那个车顶的那个车头盖上不都有个标吗？那个标有的是立起来的嘛，不是特别酷吗？就你觉得一撞就那个东西就把你撞死的那种标，他很多把那个给拆了。我就一开始是以为他们撞得太猛，老把那个标给撞了。后来我发现他们是故意把它拔了，就买了一个好车名牌车回来。把那个标拔了，他觉得太炫耀了，他觉得太炫耀，他觉得太张扬，那变成一个习惯，这你就觉得很奇怪。那你买这个车干嘛？他说我买这个车不是为了让人看我这个车是名牌，所以我觉得是开起来挺好。可是假如那个车普遍的话，应该不存在这种心理。说起到奔驰，我每次去德国、去欧洲，我心里特开出租车都是嘛。对啊，我们在香港存了一笔钱买，在欧洲。
的出租车都是，别说德国，我刚来到我们是大深圳，我在我们这摄影棚门口看到一辆车，跟我太太，奔驰，然后旁边写着一个牌子，挂着一个牌，写着买菜用。原来我们说哇，对啊，我说我来看深圳多有钱，买菜用的，你出去看看。我不晓得为什么哪个大户人家几辆车指明叫买菜用而已啊。那不是买菜用什么？所以就是我就说，所以他们那种低欲望啊，或者叫节制欲望，现在而且还得到一种很深的一种伦理证据的支持，伦理论证的支持是什么呢？就是现在越来越多人认为消费过度是一个会带来很多社会问题的。比如说现在我听到他们很多人有这种批评，第一，那先不用讲环境问题，比如说垃圾过多，那么这是一个环境问题。第二个问题是什么呢？我们去看，常常被消费过度或者过度买了太多的东西，是一些被廉价的东西。所以现在你知道，很多人，比如说以前大家现在都会流行买那种叫快闪时装嘛，就是快时装嘛，或者说是那种很廉价的，不断的每个月出新款的那种牌子，现在被很多人唾弃，是会认为它很便宜，但是那个便宜背后的环境代价跟社会成本太高。那所以他们要抵制这个东西，他们认为买的越少，这个人活得越健康，而且越道德。那么现在有越来越多是这样的讲法，包括在美国都很流行。那这些讲法都在鼓吹大家要压抑这种消费的动力。那这个东西，OK， 我们刚才说到，的确经济呢发展到一定程度，大家生活满足了、幸福了，是不一定要追求 GDP 成长的。但是如果说真的中国有一天大家也都觉得这样生活就很好了，就不想买东西了，真的觉得买东西没必要，那这个东西经济学上面会怎么来判断这种情况呢？原来有一个叫罗马俱乐部就相当于一个智库一样的，是，他们出了很多书其中有一本呢就是增长的极限，是。当时他们就觉得这个就像我刚才说的一天就3顿饭是吧？你就要穿那么多衣服，一个人不管你有多少套房子是吧？但是每时每刻你只能用其中的一套，只能睡一张床。所以到最后的话，那个增长我们看不出来到底会来自于哪里因为衣服也够了，房子也够了，吃的也够了，那还有什么东西可以给我们带来增长呢？但是到目前为止，这个预言都不对。当时的这个预言是不对的。我觉得他们可能忽视掉了很重要的一点，就是人的这个消费和欲望的追求的内容是不断的在变化。所以像那个他们罗马俱乐部写那个书的时候，没有迪士尼世界的。那个虚拟的那个坐过山车的，还有那么多这个虚拟的人造的这个世界经历等等，这些让我看到就是确确实实，你只要有不断的有新的创新的出现，让我们像现在我们都花那么多时间用微信上网。然后还有网上的那么多的游戏机等等这些都是这个游戏花的时间那么多，大家愿意花的钱也很多。你说这些是不是人必须要的？不是的，没有这些是活不下去的。但是呢，这些东西带来了以后，给所有的人，给人类社会。是带来正面的影响还是负面的影响呢？我是觉得正面的影响是唱主角。所以陈老师，因为这个人的一辈子尽管活的也是90年或者是120年，但是我这120年里面经历过的这个感受，不管是物质上的感受还是。我就喜欢那个游戏这个就是给我带来一个完全不一样的这个没有陈老师，这个还是蛮有价值的。你所说的是不是经济学里面的101是说供给契机创造需求嘛？当你的欲望你以为我赚10块钱有10块钱的欲望，当你赚到20块，口袋有20块。对不起，你的欲望不会停在10块钱那里。对，这个我最有体会了对，但这个是我觉得其实还牵涉另一个问题，就是整个产业创新会带来你的欲望，你要消费的目标也在转移。比如说举个例子，刚才我说的潮流教主，他今天
也许活的是家徒四壁，只剩下7件衬衫，但是我注意到他桌面上有一个苹果电脑，那个电脑或者他的 iPad 或者他手机里面可能下载了巨量的 APP， 每一个都要花钱。然后他也许不买衣服了，但他游戏里面的角色，他常常每个星期花几百块美金在帮他换衣服。哎，而且咱们可能消费的对啊，而且你讲这个供给侧的，就是最有名的乔布斯。乔布斯受这个日本禅宗的影响，也是家徒四壁啊。你看他家里就是一个地板，盘腿坐那儿。但是呢，他搞出这么一个 iPhone， 这个他创造了多少人的这个需要，多少这个产值。而且别忘了 Steve Jobs 那个他坐在那家徒四壁啊，他那个房子是弄了多少亿，让他变成最高科技的房子，就像香港那样，李嘉诚的儿子李泽楷，对吧？在海边的别墅，他说什么？我是用最简约的风格来规划，可是那个好像光是规划那个线路，什么你这样，他所有电器全部自动弄起来，什么花了12个亿。他用最贵的来做最简单的事情，而且家徒四壁是很贵的，对不对？这个你知道，在建筑跟设计里面，你比如说你要做，很多人崇拜日本那个安藤忠雄，那种清水混凝土墙，那个造价非常贵，因为那个工太难做。所有建筑跟设计上面，你看的越简单的东西越贵。对，但是陈教授，您跟这个中国的年轻人经常有接触哈。你看现在不是流行讲什么佛系嘛？似乎感觉呢有这么一些小清新，似乎他们现在喜欢一些个无可无不可，什么事儿都不要太过这样的一种生活方式。您对此有感受吗？应该说现在这个大家的追求是越来越多元化了。你像我们那些60后可能更单调的，大家都是想到中国向何处走？对，这个以后中国怎么办？所以这个是我们60后、50后的这些人每天在想的。我是想要走出这个境界也蛮难的。就当年那个最著名的就是中国这个第一代企业家，就是改革开放那第一代企业家。后来有一个人听说坐了牢的，他最著名的段子就是自己坐着这个投机倒把，对吧？但是呢，办公室背后放着一个中国地图，一个世界地图，然后每到周末带着几个公司的同事到一个小黑屋里，点着这个篝火，披着军大衣，世界形势、世界革命、非洲人民咱们怎么办？哎，你看那个第一代企业家身上，他带有这种东西。但是80后，尤其是90后，不想这些问题，但是他们追求的个人的这个人生多元化了很多。有的是在我们看来那么消沉的。另外一些的话也是跟我们一样的中国向何处走？每天那个一吃饭一聊天就谈那个中国的那个大话题，高大上的。没错。但是这个里边我们必须要接受一点，就是越来越多的90后甚至是00后等等这个，他们这个追求的价值真的是多元化了。那么这是一个好现象，反映这个社会不再像原来那么水深火热，那么总是处于苦难之中。因为只有在物质和其他的这些问题基本上解决的差不多的时候，那个多元化、个性化的这个追求才有那些物质基础。这个刚才陈老师讲的这个代际我是挺有共鸣的，就是真的是就是说，像我们经历过80年代的那些人像现在像我们这个岁数的很多人在一块聊天，我就发现其实也很单调。你说要叫我都看出单调来了，就是比如说这个太太们都得互相约法三章，今天这个解放战争以前的事儿不能提了天天聊的都是一样的，就是这些历史这些个东西。但是呢，你相比之下呢，这个年轻人在旁边听了就完全无感，他另一个世界。你看那天我看一个台湾人写这个文章，他挺有意思，他就讲小确幸。跟你说的这个丹麦的北欧的这个，他认为不太一样。他认为这个台湾青年的这个小确幸背后似乎有一种悲情。它不但是一种，就是说我简朴的生活方式，不是这样的，它是一种自我安慰。比如说，你看他小确幸，看到一道菜很好吃，拍了之后自拍。
他说：“你看，小小的确定的幸福嘛，似乎呢还要发朋友圈告诉大家，否则是不确定。比一个这个手势，是对我自己这个小幸福的一种自我确认。我确认一下，我是幸福的，但是是幸福的吗？他的意思是在这个背景上，他当然是幸福啊，他未必，我觉得未必是幸福的，我们很难，甚至有可能是无奈的，甚至有可能是这个没有办法的。”没有，我是觉得说，当然里面有一些我们说意识形态的假象，你以为你幸福，其实你不幸福。我在想，经常每一代看下一代，也经常难免从这种角度看。我想起我小时候在家里外面走廊跟小孩玩，我们那个年代玩斗枪啊，怎么讲呢？要唱豆，打出豆子啊，黄豆假装啊，杀那日本鬼子啊，打来打去的。那我爸经过又觉得，那我好玩吗？男人大丈夫要打就真的打啊！我们起义吧。我说起义什么？反英你爸从小叫你反英反对英国殖民者啊，对啊，英国殖民地要起义这样。你爸这个觉悟，其实对，那在他眼中看来，你这一代哈，总是觉得。在他眼中太没出息了，都不反应虚无的哈。可是你每一代每一代的幸福感，而且更重要是那一代，他不仅是玩这个，他有他其实他立大志的地方。不要小看年轻人，要小确幸是好的。不是，就咱们比如说你讲这种低欲哈，我对这个陈教授刚才讲的，就是当年的我们有一种特有的如饥似渴的那种感觉啊，感受很深。你看，比如说，是不是当物质极大丰富了之后啊，人没有那种如饥似渴？你像当年我们这个80年代的时候啊，我就记得啊，那就是那种饥渴感，哎，看什么书啊？看什么叫18世纪法国哲学？什么的这种那个时候这个尼采，哎呦拿到一本呐，就觉得跟金庸武侠小说一样好看呐，实际也半懂不懂的，包括这个萨特的什么，但是就是熬夜能够看，我今天就觉得不可思议了。这是一个精神上的吧，如饥似渴。还有一个呢，就是物质上的如饥似渴。就我到今天我还记得，我平生头一回去美国，哎呦，我就看到这个美式早餐，你知道吗？我去了美国10几天啊。到最后每天早上我不顾时差，6点就起来到餐厅等着吃美式早餐。就我第一次见到这么大个的面包，我的天哪，就是那么美式早餐，还里边有杏仁有什么，而且那个大可乐呀，这么大个。就当时你知道，对于我们这个60后生长，原来早餐都吃小米粥是吧？对，我第一次见到，我说这个我算是见识。我们小时候教科书里讲的，什么叫这个物质？不是，就像这个物质极大丰富。我记得那个时候我在纽约第5大道上，我逛这个店，我每看到一个店啊，这个面包的香味儿，我的天哪！这对于我们从小吃香蕉都吃不上的人来说啊，这太就是如饥似渴。那个大肉肠子，哎，这么大的大火腿肠，哎，那种感觉。您说今天的年轻人他还有这种感觉吗？所以文涛你讲的很关键的一点，反过来说的话，既然没那么多的人那么如饥似渴，这是好事儿，这就国家之福是吧？这个说明这个社会至少在物质上啊，是供给足够多了。所以我是觉得，低欲社会，这是奢侈的，不是，这是。这个已经发展这个叫什么富贵病啊？不是哦。如果我们又回到以前，回到这个那么多的人每天都如饥似渴的话，回到那个状态，那才是不幸的。就是我以前也跟很多的中国的知识分子一起聊天，我说我到美国以后啊，86年到美国以后啊，很快的给我最深的一个印象，或者说让我反应比较强烈的一件事，每到周末啊，就像我们刚才说的，美国人啊，这个做父母的带着小孩开着车去海滩，对，日子过得那么潇洒，没有几个人整天在讨论这个世界向何处去，美国向何处去。是。但我想说的是，所以发达的社会呢，更应该是低欲望的社会。那么，但反过来讲啊，像这种小确幸啊，我觉得其实还有另一个层面上的意义。这个也今天很多人在批评，包括我认识一些台湾的批评年轻一代不知长进。
很多时候都会有这种想法，就觉得今天年轻人，你如果吃碗拉面，跟这个拉面合照一张，跟这个蛋糕合照一张，跟这个什么的美好的下午茶拍一张合照放上网，你就觉得很幸福的话，这叫没大志。他们很喜欢这么谈，立大志，觉得人要立大志。可是问题是，它又牵涉另一个层面，不只是因为他的欲望降低了，或者他的饥渴感减少，还有一个情况，就他觉得他立大志没有什么用，哪怕是对我个人很长远的未来，我都不是很能够清晰的把握的话，那我为什么不追求的就是这一刹那的确定的幸福？村上春树这个词是村上春树先用的，那最初指的其实这个状态，很多未知的东西，未来，我现在有一些小小的确定的幸福，我煮好这个意大利面，我吃得很满足，但是很多很长远的东西我顾不着，或者太复杂，不在我手中。我觉得啊，就刚才咱们讲的，你看咱们这个年龄本身就有这种思维方式，就是我现在越来越能接受啊，就陈教授说的这个多元化。实际上你不要讲，我们整天在说多元化，我们的心胸啊，我们的思维方式经常不是多元化的。比方说这个，我举个例子，像这个王蒙老师，当时他就讲，他说啊，这个有些人有一种思维方式。比方说，他说他记得啊，曾经有一个阶段，在共和国历史上，曾经有个阶段，突然提出啊，就说是这个早餐，有人在报纸上写了一篇文章，早餐呢提倡要吃牛奶面包，因为最有营养。结果啊，舆论大哗，说这怎么能行？我们传统吃小米粥、吃豆浆油条，这都改成吃牛奶面包，这还行不行？他说，但是问题是，这里有个思维方式里有个关键的问题，就是啊，即便有人这么提。不会全国人民都去改吃牛奶面包的，就是说这是一个你的假命题。你看现在很多人所谓的很多忧虑，就是说，哎，这个年轻人他胸无大志，他不去创业啊，让他当个科长他都不肯当，他就肯当这个小科员。都这样的话就怎么办？你看逻辑上关键就在这儿出现了问题。问题是多元化的社会恐怕不会出现，就连咱说的佛系青年。马上就会说有道系、有儒系、有法系，他不会，就是你那是个幻想，就是等于啊，咱们还习惯于那种啊，大家还希望趋同啊，所以突然出现个芙蓉姐姐或者出现个凤姐，哎呦，没见过，这好新鲜，所以才喜欢说。那实际上，你比如说，他们讲有一个中国孩子到德国上学，那中国孩子就说我是最美的。那周围同学和老师都说，当然了，你当然是最美的，你知道吧？根本不会有人说笑话你，或者有个小孩说我想当总统 ，OK， 这你想当总统啊，这不会成为学校的笑话。这其实恰恰是反映了一个多元化，人们呢视之如常了。其实我觉得啊，这个小确幸啊，实际上是一个好的现象。就像你刚才说的一样，因为我们完全可以相信，不会中国13亿多人都会变得这样子，不用担心的。对，因为每个人的基因啊，方方面面会让有的人不会这样子，打死他也不会，他想去做总统，所以用不着那么放心，他做不了。但是能够，就是实际上我看的话哈，看到有一些年轻人满足于这个小确幸啊哈，如果他真的是很投入，很喜欢，很享受这种境界的话。我觉得这个是非常个性化的表现。对，而且这样的人是这个境界是很高的，安贫乐道也算。不，那当我们说小确幸的时候哈，我们之前讨论过哈，别忘记中间真的有年龄的问题。刚文道说的村上春树，当他有这种感受的时候，别忘记，当他写说，哎，你看这些人小确幸，或者说我因为做不了什么，我做个 spaghetti， 我很小确幸。别忘记他是什么年龄，他本身以前是参加安保运动这个运动，他是50后，然后经历了种种的挫败的时候，对他来说，那个小确幸当然就是要补足他其他方面没有办法做到的哈。当然，往往当我们说一个人小确幸，甚至说他没出息的时候，我总是想起邓老爷子哈，邓小平老爷子，那时候不是有一波出现的伤痕文学吗？说以前多产这个那个哈。据说邓小平的回应是评语是什么？这种东西哭哭啼啼没有出息，8个字，可是我觉得很有味道啊。
哭哭啼啼没有出息啊！我觉得汉子啊，硬汉，彪悍的人生不需要解释，彪悍厉害，真是。哎，你讲的这还真的是，就是说，吃过苦的那一代人呢，他好像是有一种狠劲儿。而且就是所谓咱们讲这个强悍，人生的这种强悍，他们经常会觉得今天的小孩子是不是太敏感、太娇气？但是这个我觉得真是这不正是咱们追求的吗？人生活好了，对吧？大家的心越来越敏感了。但是陈老师，我再请教您一个问题，反倒是呢。就我听很多经济学家关心这种问题，你比如说，甚至是欧洲的经济学家，我听说的不也是说吗？说现在这个欧洲经济低迷啊，包括咱要说改革，说现在要刺激消费啊，都这么没欲望了，不买东西，不花钱，咱这个怎么能刺激起消费？甚至不是原来咱听到的说法是，现在欧洲都得扒着中国市场，我们这儿都不花钱，这您觉得从经济上讲，这是怎么说呢？这可能主要一个原因呢，就是这个经济学家的那个看待人的社会啊，那个视角太窄了，你知道吗？所以在中国，当然像我的很多的朋友都是，这个高高在上的，影响力很大。但是你在美国或者欧洲社会，并不是那么多的经济学家总是社会啊最流行、最那个知名的这些人，因为其实这个道理蛮简单，因为很多的经济学家呢只知道用 GDP 等等这些指标来衡量社会的，但是呢我们刚才谈了这么多，实际上我们这些经济学家呢就经常忘记了哈，每一个人的追求如果是多元化的话，那么进步和不进步的那个定义啊和方式啊都会很不一样。你比如说举一个具体的例子，我最佩服的是什么样的人呢？比如有一个英国人叫 James MacDonald 啊，这个名字听起来蛮普遍，但这个人不是那么典型的人，很古怪的啊。他原来是做投行，在伦敦，大概在82年、83年左右呢，他赚的钱可能也足够多了，就把这些都不做了，就是花了20来年的时间，在欧洲不同的博物馆呢。去找到从古希腊开始的所有能够找到的那个证据啊、资料啊、历史档案啊，就要写一本书。他后来写了一本书这么厚，花了20年的时间，他跟谁都基本上不来往，其实到现在也还是这样的。包括前不久，我还给他发了一封邀请函，想邀请他过来，到港大做一些讲座哈。理都没有理我，但是我蛮喜欢这样的人，这也算是特立独行，因为他追求的东西啊，不管你们别的人是怎么看的，我就喜欢这个。还有一次呢，就是有一个丹麦人啊，这个白人，这个有一次在洛杉矶这个 UCLA 参加一个学术会议，关于中国5·4前后的那些方方面面的这些变化的研究。然后这个人让我很佩服的是什么呢？就是全世界就没有几个人研究的一个话题，他一辈子就在研究这个话题，就是5·4运动前后啊，当时在中国的知识分子里面有一次很大的关于这个人为什么要自杀啊，就自杀人的心理和当时后来我。根据他这个做的那些研究给我们讲的，让我很佩服。我后来再看了一下以后，哇，那个时候的中国的知识分子啊，也有两派，有一派是比较典型的，这个自杀的人肯定是有病的，是吧？怎么可以选择自杀的？而另一派的话，觉得，哇，这个是一个很高尚、最高的境界哲学的自杀，因为你这个没有别的人逼着他，又没有讨债，他自愿的选择自杀。哇，这是常人做不出来的。王国维，这就是王国维的后来这个，所以后来我一想，哇，这个丹麦人，整个丹麦的社会，几百万人里面，可能没有任何人对他做的这个事儿感兴趣，更不会觉得他对 GDP 有任何贡献。但是他这一辈子都没有改变。我看他讲到这个话题的时候，哇，他真的是很激动。很陶醉，很喜欢。哎呦，你看看，就说一般咱们以为经济学研究的是大多数，是市场。就咱们这位经济学家告诉我们说啊，这一个
才是最重要的，是吧？一个人才是最重要的。谢谢。谢谢，多元化，多元化。